草屯镇双东里有一位年轻时在台中经营汽车修配厂的杨桃果农洪启芬，由于双亲年迈，回到故乡陪伴双亲，并且当起专职的农夫，所栽种的是本土的软质杨桃，经过嫁接改良，品质相当稳定，单颗重量可达一台斤以上。我们爸爸妈妈哈，年岁嘛较济啊，这个杨桃种四五十年，伊一直吼放不下，吼啊一直要做，但是这杨桃伊要做的做啊，吼最完美，吼所以不能做业余，吼你要做的话，你要全心全力投入，吼后来我才想到说，那把这个台中的工作辞掉，那回到乡下陪父母，那跟着父亲一起学习来做这杨桃，也是用本土去嫁接的，所以它的颗粒会比较大，所以就变成现在一粒都要种一斤这样。金黄色漂亮的色泽，洪景芬所生产的软质杨桃相当讨喜，皮薄果肉口感相当鲜甜，消费者通常一试就成主顾，但也因此建立起草屯双东软质杨桃的好口碑。我吃起来，我觉得它的皮特别的软，因为一般的杨桃它的皮都比较硬啊，这个吃起来它的外皮很软，很好入口啊，而且它吃起来是很 juicy， 就是多汁又甜这样子。对，真的是让我觉得非常的惊讶，说哇，怎么有那么好吃的杨桃？县议员唐小芬不仅肯定果农洪启芬的孝心，也希望能够有更多年轻人从事农业，为农业注入年轻势力。种植杨桃，那因为父母年纪也大了，很感谢说孩子能体会到说父母的一个孝心，种果农真的辛苦，那愿意放弃自己的理想，回到家乡来帮助协助父母来持续这个果农的一个生产。那我相信说，不管是在地的农村也好，那让我们的年轻人有机会从事农业，接续父母的一个工作，我觉得说都是一件非常好的一件事情。采用自产自销的软质杨桃，消费者间口耳相传，建立起良好的口碑，而肩负起父亲的杨桃果园，如今打响自己的名号，不仅家人相当开心，也为双东里缔造新颖的农产品。记者刘永胜草屯采访报道。